天楼前面的，我都感觉说他们不对，违反社会秩序。等到现在啊，已经三个晚上了，排队就这样。啊，他们不等，啊来说，哎，他还要买票，你说这样合理吗？啊，现在是后面的粉丝都有点不开心吗？那当然会不开心啊！我连我前面的，我就感觉说他们不对，因为我发现说这样是不对的，违反社会秩序。